合欢山游玩了，现在来游的是，你猜猜看这里是哪里？合欢山玩了，当然来这里了。哪里呢？日月潭呐，没错，就是日月潭。来到日月潭，当然要先去游湖喽。4点整，准备开船。走走走，当然是不可能再去了，快累死了，累瘫了。